变更工具、放置选项和一般设置。本视频将介绍更改标记工具中的各种放置选项和一般设置。更改工具可以使你放置更改标记。一个更改标记由一个更改云和一个更改标记标签组成。当我们要使用更改工具放置更改标记时，这里有几个一般和放置选项可供选择。更改工具的组件面板中的信息框，让你用来定义云和标记标签这两个组成部分放置在哪。从左到右有3个选项，仅使用云和标记标签，还有仅使用标记标签。这些选项可以在放置前进行设置，或者在已放置的标记上进行更改。更改工具的几种方法，面板中的信息框提供了放置更改云的4种选项。这些选项仅在使用更改云这个组件时才能够被启用。当启用标记标签组件时，这些选项就不可以被使用了。在信息框中，这4种选项从左到右分别是多边形、矩形、旋转矩形、圆形。在更改设置对话框中的信息框或一般面板中的更改 ID 和更改名称区域同样可用。这些都是当你在变更修改器中创建一个变更条目时提供的相同区域，以便于更改标记链接到所创建的条目。在对话框中填写 ID 和名称，然后点击确定以继续。默认情况下，更改标记标签将会显示你在设置对话框中设置的 ID 号。